青青，别丧了，吃点甜的，心情就好啦。你可别给我草莓慕斯了，我这1个月都不想再见到他。你到底怎么了？我好不了了。你说说，我好不容易才喜欢上一个人，结果居然是一块没有反应的木头。我也好不到哪儿去，那些什么若即若离、欲擒故纵，根本一点用都没有。什么黑暗效应、吊桥效应，都是忽悠人的。你买课了？咱俩还真是一对苦命姐妹花，再也不相信什么爱情了。凑一顿饭搭子就够了。苏苏，我算是明白了，这顾南州根本对我一点意思都没有。我也别自作多情了，我以后还是老老实实照着协议来做吧。什么时候等我还清这200万，我就跟他再没有关系了。可是周建清，你真的是为了替我还债才和顾南州结婚？哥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是真的喜欢他。那他呢？他喜欢你吗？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这笔债什么时候由你来还了？轩哥，青青她只是想为你做点什么。苏有夏，你早就知道这件事儿，还跟他合伙瞒着我，对不对？周子轩，你干嘛这么好苏苏？我这不是想让你的压力小一点吗？我不需要你替我来扛，这是我自己的事儿。你扛得了吗？就你那一点工资，什么时候才能还清那么多钱？那也不需要你来管。我说了，这是我的事儿，再怎么说也比你把自己卖给别人当老婆强。那我也不用你管，我卖谁是我自己的事，用不着你操心。周建清，我怎么会有你这么无知的妹妹？我也想知道，我怎么会有你这么可笑的哥哥？青青，你哥真的是一心为你好的。他除了一天到晚坑我、骗我，我怎么看不出来他对我好？你不知道，其实这些年你那些莫名其妙的抽奖都是轩哥托我给你的，什么颜料啊、现金啊、手绘板啊，都是。你没发现，只要你需要什么，就突然抽到了吗？其实你根本没那么幸运，都是你哥安排的。你居然一直跟他联手骗我！都是你哥逼我的，可是我知道他为什么这么做。他如果主动给你钱，你就会觉得有负担，只有这样给你，你才能开开心心的收下。他是回来打工了，可他有目标，他跟我说过，要攒钱自己开店，总有一天要把你家周氏酒店的名号再次打响。你怎么什么事儿都知道呀？我们就是偶然聊起来了。能偶然聊到连我都不知道的事儿，不对劲呀！你喜欢的人不会是我哥吧？不是啊，怎么可能？我开玩笑的嘛，这么认真干什么？我知道，你就算把全世界的男人都喜欢一遍，也不可能喜欢我哥的。不过说实话，你到底喜欢谁啊？这个，我下次再告诉你吧。你给我站住！